菲在去年底和大五岁的前国手李奎赫认爱。本月13日，两人举行结婚典礼，虽然并未对外界公开，但邀来许多艺人朋友，像是好友 2AM 任瑟庸就和队友赵权一起来现场祝歌。祝歌不只有温馨派，还有最近出新歌的赛也来嗨唱一曲演艺人，现场气氛超火热。新郎李奎赫还直接跳起舞来，没想到舞技可是相当不错，全场欢呼不断。影片被 po 上网后，许多粉丝都笑说，不知道这位前竞速滑冰国手竟然这么会跳舞。前来祝贺的艺人朋友还包括了他的姐妹涛、孔晓振、金高银，我独自生活的主持群也到场祝福。而和孙丹飞同为经纪公司 Pledis 娱乐开国功臣的二代女团 After School 成员李周妍和金正雅也分别 po 出婚礼照片，并写下祝贺最美丽的新娘结婚快乐，满满祝福的婚礼现场完全太温馨啊。